生病了。林夏，林夏，果然发烧了。让你睡哪？你安心睡，不用管我。要不你给我来一针吧，白医生，这样好得快。不需要，你身体很好，只是偶感风寒，睡一觉就好了。庸医。我那个，我睡你屋。啊？好啊，正好我一个人睡觉有点冷。怎么又是我？